是强尼。好，今天是我们拍 Twins 耳机的第3集。好，那我们今天拍的 Twins 耳机是 Vivo 奥雷特的产品，2019年在 Vivo 下半年他们上市的一支 Twins 的耳机叫 Q80。好，那我们先来开箱看看它里面有哪些东西。这只耳机有哪些特色呢 ？Q80它其实有非常绚丽的外表，就是这种电镀的外壳，加上水滴型的充电仓。好，那同色系的耳机本体，其实它看起来是蛮华丽的啦。这个耳机呢，说实在话，你拿出来的话，没有，其实可能应该真的会变成那种注目的焦点。好，它的晶片呢，采用那种就是台湾厂商元瑞科技 BAU1603的晶片。晶片它有一个独特的叫做 Green Radio 的一个滤波的专利技术。好，那它耳机呢也是直连的，好，它不分主副机，好，就是说它的方式跟那个 Twins Plus 的那种技术呢，就是很接近。可是呢，它的好处是说它不用去绑高通的那个8系列的 CPU， 好，所以你不论是哪一只手机，好，它的效果都是还蛮不错的。你可以随意的去组合你的耳翼跟耳塞，所以你的耳朵不管是大或小，基本上它都可以随着你的耳朵去做变化，就是你可以去挑你自己适合的耳翼去做。机的本体呢，它本身也采用触控的方式，而且它的机体呢采 IP X7 的防水，而且它的耳机的本体非常非常的小。好，像对我这种小耳朵的真的还不错这对我们来讲算是一大福音它音乐加通话，它的官方数据是5个小时。好，那我自己有实测过，大概是4个多小时。那它加上充电仓呢，它可以充电耳机的话，它可以充3次。所以如果一个它的播放时间是4-5个小时的话，它大概接近20小时的播放能力。其实对于这种很迷你的耳机来说其实 Q80 已经算是蛮 OK 了。音质的部分呢，其实音质部分 Q80 它采用也是它其实这一批的蓝牙耳机，它们的那个振膜都是石墨烯的振膜。那它的单体是6mm 的单体。好，那它的耳机的音质调教比较偏向轻亮，就是它重音的深度没有这么深。它是比较适合一些像你听乐器或人声比较多的音乐。好，那加上它里面是支援双麦克风降噪的技术。好，就是它一样在那个 Green Radio 这个降噪的技术。那它的通话的品质，它 Green Radio 这个专利它是属于双麦克风降噪。好，它可能会去接受你外面环境音，去做一些滤波的动作。那它的通话品质基本上也非常的好。好，就是你在别人在听我们的声音，或我们在听别人声音的部分，基本上都非常的清楚。它本身也借由这个 Green Radio 的这些双耳直连的技术，其实我们在打游戏跟影片的延迟，也没有很明显的感觉。它官方的数据大概是60毫秒的这种延迟的水准了。好，那你平时打游戏，其实会跟QCC 3020的晶片会有一些3020是比较灵敏的。好，那 Q80 这一颗1603的晶片，它是属于比较均衡，因为2个的数据基本上不太一样，但是玩起来的话会有很微弱的差别，你几乎是感觉不出来。所以延迟的部分，我觉得这只耳机也做得蛮不错的。元瑞科技的这一颗PAU1603的晶片呢，它有独立支持的一个叫 Green Radio 的一个专利的技术。那它配对的时候呢，它也是直接只有配1个，但是有一个特点是说，它耳机在配对完成的时候呢，它只显示1个耳机，但是你在使用的时候呢，因为它其实也是算独立连线的，所以你在使用的时候，如果你要使用单耳，你就可以直接单耳拿出来使用。那它一样是，不管是播放音乐，或者是听那个
听歌啊，或者是通话，其实都是可以单耳使用。那如果你要使用双耳的时候，一样，你就是只把另外一只耳朵拿起来，它自己就会有一个 pairing 的声音。好，当 pairing 完之后，它两边就会有声音。那你也可以，比如说我现在如果另外一只耳朵我不要听了，我一样是拿下来。好，那它这边呢，这边播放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暂停的状态，你就只要按一下播放，好，它就会保留这个的声音。所以它的切换呢，我们上礼拜就是拍那个高通的晶片的切换的那个模式，其实是一样的，只是说呢，它的速度比高通的切换的这个速度还快很多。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晶片真的是台湾之光啊。80呢，拥有非常小巧可爱的耳机本体，好，还有奢华的水滴型充电仓，好，那温润圆滑的手感，好，搭配它同色系的耳机本体，好，那我觉得在这个机海飘扬的这种 Twins 耳机的这种市场里面，好，其实它着实的提升了它不同的这种气息。好，同时呢，它也采用这种台厂的那个蓝牙晶片。好，那它充电仓本来也是用 Type-C 的充电。好，那再加上它稳定的连线品质，好，跟它耳机切换的速度其实是优于就是 QCC3020。那虽然它的那个音质的调教是比较偏向轻量，好，那我觉得以它建议售价1490的价格来说，它的 CP 值是非常的高。好，那 Q80的耳机呢，我觉得它是属于一款比较恰到好处好的超值型的耳机。好，这款耳机我也非常的推荐给大家。好，如果你的预算是在2000块以内的耳机，这一款耳机好，它真的是一款非常均匀到位的耳机，也非常的推荐给你。OK。谢谢你啊！好，现在到我们的工商时间。好，那我们这一次呢，一样，我们在下礼拜我们就抽出一支Q80的蓝牙耳机。那什么颜色的呢？我们这一次抽比较特别的颜色，我们抽这一颗红色的。好，这个是我们没有开箱过的。好，这一支我们就抽出来，好送给大家。那请记得好，只要按赞或按订阅，我们都可以有抽奖机会哦。好，谢谢大家，拜拜。